儿童咳嗽全解析，孩子们最常见的5种咳嗽分别代表什么？特别是前2种咳嗽，如果有，必须马上就医。第一种，犬吠样咳嗽，孩子咳嗽的声音像小狗空空空的，我们叫做犬吠样咳嗽，常见于急性喉炎。由于孩子们的气道比较狭窄，喉炎呢有可能导致喉梗阻，甚至有窒息的风险，所以一定要及时的就医。第二种，鸡鸣样咳嗽，这种咳嗽呢也非常有特点，就是咳嗽非常剧烈，孩子们很痛苦，特别是咳嗽尾声会出现尖锐的鸡鸣样吼鸣，这呢可能是百日咳，一定要及时有效的治疗，否则呢这种咳嗽会持续很长时间，甚至2-3个月，严重呢还会导致声带受损，甚至百日咳脑病。第三种，其实这种咳嗽最为常见，带有痰音的咳嗽是偶尔咳嗽，常常伴有流鼻涕、低烧等感冒症状，最常见的原因呢就是上呼吸道感染。第四种，干咳，咳嗽声音非常清晰，呈阵发性咳嗽，一咳呢就是好几声。这类咳嗽最常见的原因就是过敏性咳嗽、疽痢感染或者病毒感染急性期的咳嗽。第5种，咳嗽时有痰，伴有气喘、呼吸促，甚至呼吸困难等症状，在呼气时呢会发出嘶嘶的声响，类似于拉风箱声，这个呢可能是肺炎或者毛细支气管炎，这样的咳嗽也是建议要及时就诊的。对于孩子的咳嗽，您还有什么问题？欢迎评论区讨论。